구구近日，伊泽居俊叶为某珠宝品牌拍摄的广告大片曝光，这也是居俊叶和大 S 婚后结婚后首次拍广告。视频中，他回顾了自己与大 S 的相遇和重逢，甜蜜满满。 拒绝也成。那天，他冲向我抱紧我的那一刻，我想我前世一定是拯救了地球，所以今生才能娶到她。无论过去多少年，她在我眼中都是二四年前第一眼看见的少女模样。她永远是我的小女孩，老婆，你是我生命中唯一的星星，一直照亮着我。我没有那么多时间了，此生我都会爱她胜过我自己。 最后，巨君也还在视频的末尾用中文深情表白：“到老婆，我爱你。”随后，大 S 点赞并回复我们，网友则纷纷表示太浪漫了，祝一辈子幸福。 具俊烨这句话都是真情流露，没有没有一丝敷衍，而且说的都是两个人之间真实发生的事。在很多人看来君，具俊夜虽然是在广告片当中呈现了这段话，但他并不想是广告语，而是具俊烨急找拍广告的命意在向大 S 告白。结尾的时候，具俊烨还特地用英文对大 S 说了句“老婆，我爱你”。 其实越了解具俊晔就会越能感受到他的美丽。面对具俊晔的真情告白，大 S 少晚的时候也转发这段广告片写，写下我们可见大 S 也被具俊晔感动到了。小两口可真是幸福，拍个广告都不忘秀恩爱。而广告片当中的行星造型项链大，大 S 肯定也非常喜欢吧？毕竟这也是他们爱的见证。 大野 س 今日复出拍广告，被大赞重会颜值巅峰。据悉，具俊晔与大野 س 的感情之路十分坎坷。二十多年前，当时具俊晔所在的组合酷龙前往中国台湾举办演唱会，而作为观众的大野 س 对具俊晔产生了好感。随后，经过朋友的介绍，两人因此相识。之后，大野 س 与具俊晔迅速进入热恋。 为了相互表达爱意，具俊晔会经常偷偷跑到台湾和大 S 约会，而大 S 则在脚踝处纹上了男友的名字。但这段感情持续不久，相恋一年后，具俊晔迫于公司的压力选择与大 S 分手。在开演唱会时他，他还亲自否认了恋情。随后，大 S 也在接受采访时否认了与具俊晔的感情。 之后两人便没有了联系，直至今年年初，大 S 宣布离婚之后，具俊晔便意识到机会来了，迅速联系上了大 S。三月八日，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具俊晔和大 S 宣布闪婚的消息。 后面在接受媒体采访时，巨君也透露了两人重逢的画面风。风格。二零年重逢的那一刻，大 S 就像少女一样向他飞奔过去，两人相拥在一起哭了三十多分钟。巨君也和大 S 结婚后，为了家庭久居台湾，就算是因为工作返回韩国，也不辞辛苦办回去陪大 S 过节。不仅如此，两人也是时常在社交网络上大秀恩爱，十分甜蜜。 小耶稣在接受采访的时候爆料，他建议大耶稣送姐夫护要工具，因为大耶稣喜欢躺床上看剧吃饭。现在有了聚君夜，他就会撒娇，好像自己哪都去不了，只要喊一声欧巴，聚君夜就会抱着他去家里的各个地方，甚至上厕所也是。不得不说，小两口真的太甜了，结婚半年多了，还是像新婚夫妻一样。 大耶遇到巨君叶，完全变成了小女人模样，向巨君叶撒娇求抱抱。难怪巨君叶说他像小女孩一样。看来这次大耶是真的招到对的人了。巨君叶也完全把大耶当成公主去宠爱。风爱风儿二十余年，仍能破金重圆已是不易，祝两人能在余生中携手共度幸福美。